那今天很高兴啊，就是说那个中国广播公司跟那个我们医院这样合作。那我本身是肠胃科的医生，所以我主要的大概就是肠胃科医师我们最常遇到在大肠方面的一个疾病。所以今天最主要的会针对说大肠癌的一些我们要去注意的一些东西，然后要怎样去诊断啊，要去治疗，还要怎么去预防，这是对我们来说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其实像大家在这大厅等的时候，其实像我们后面，大家有空也可以过去看，第二公符合资格可以做检查。其实那个卫生署、健保局他们都是有一个免费的一个检查的一个计划，你去做那些检查基本上是不用钱，也不需要费用。可是我大家列举光你党后先要做这个检查。那我想今天我要最主要目的就是说要跟大家解释说，人好好的为什么来做检查？做检查有什么目的？这样。下一张。好，那大概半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呢，我们大概会针对于大肠癌、大肠直肠这些东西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下一张，这可以用吗？有 point 可以用。为什么 ？OK， 就是说那个大肠癌大概每天你看报纸看新闻。大概像前2天的新闻就可以说，台湾大概大概5、6分钟就会看到一个大肠癌。那这个东西报纸越报越多，那大家会知道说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以前我们会知道说我们台湾人的国病是什么？国病是肝病很少会听到说我们有那个大肠方面的一个疾病。可是肝病现在越来越少了，是因为说我们现在B肝，大家知道说，你出生的时候我们都有在打一些疫苗的一个注射，那这块 B 型肝炎、C 型肝炎现在也都有很好的药物去治疗，所以我会觉得说，肝病这个国病其实已经算是20-30年来的国病，可是实际上它那个盛行率越来越少。那但是相对的，以前我们都会听到说美国人、欧洲人、西方人常常得到大肠癌，大家以前10年前都觉得说这跟人没啥关系。可是你会现在看到说，这个大肠癌，每天报纸跟你讲，很多名人，尤其是越有钱越有名的人，常常会得到这个疾病。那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们的饮食这些东西，愈加如何，跟外国人赶快，所以以前外国才会得病，我们现在开始会得到。那下一张，那像这个一样，就差不多去年的新闻你会知道说，你看到的大概都是认识的那李国修啊，法医什么的，其实这些大家都知道。那为什么这些人都得到癌症，大家还是会出来？那也是因为说，我们现在知道说，这样一个疾病是越来越严重，越来越多。那这个疾病，这款病大肠癌这种疾病，好处是说，咱会使去检查，去预防，不是说等到最严重再来处理。迄人最严重再来处理的时阵就已经无效啊。下一张。那。不是说只有年纪大的人才会有这种疾病咱即摆看到有一寡较少年的，嘛是常常拄到这款的问题。那有的人他像这个，他是一个痔疮我们会知道说有人放晒有会，你大概99.9%大概都是痔疮，可是好几千年医生来对，他可能其实是大肠癌。所以不是说大病有血，你看到无安怎就无代志。其实我会建议讲别人，至少你放晒有会有当要做基本的检查一下，看看是不是有问题。因为可能1000个痔疮里面，其实你一直以为是痔疮，可是它可能有痔疮，还是有肠子有问题。那也有可能本身是荒鼻，也有可能本身就是肠子的问题，而不是痔疮。那下一张。那我们在讲那个大肠癌那先知影讲大肠在你肚子的哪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大概知影讲肠仔会带，其实你整个肚子里面那去点讲其实那个肠子就在你肚子中间嘛，从右边到中间到左边到下面都是你的大肠，所以那个肠仔是规部都拢是，所以你去肠仔去照 X 光之后，阮会看讲肠仔有变化是安怎，可以照这个，你再按一下。咱来解剖学上就是讲咱真个去骨头来拍开去看，咱肠仔就是为咱的正面，为肝边遐。甲胃中间，那甲左边甲耳朵，所以其实大肠癌症的症头就是讲爱看有病变的所在，有问题所在生会带，伊若生胃的边落，有当然就有可能会像胃痛这种症状。假如说病变是长在那个肛门的地方，你就以为是痔疮的症状。你若讲有当这肿瘤是病变是长在那个右边，有当列属以为是那个盲肠炎的症状。所以大肠的话，因为大肠是位于咱的正面、到中、到倒面、到下肚，所以假如说哪个地方有问题，它症状可能就会很类似。
会有时候会比较难去区分。再按一下，再点，再点，把它点一点。所以咱的解剖学上等于讲，这样我们会讲说，在右边就是升结肠，中间横结肠、降结肠、直肠。那再点一下。那这个东西的话，每个地方的那个肿瘤发生率不一样啊。那你在公咱中控其中也是得这种病，所以为什么这种病越来越普遍？发生率越来越高。那假如说肿瘤是长在肛门直肠，这个其实在肛门直肠也是比率蛮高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有问题所在，你就是大概就会觉得大便大不太出来，还是说大便卡怪怪的，拍板，还是讲大便量会有一些鲜血，或一些暗红色的血。那你讲肿瘤是长在右边这一边的话，其实就症状会不太明显。因为这个所在也有条件一般老血豆豆小，一般无啥感觉。有时候病人只是说，敢若欠血啊，他较高的箭头来去做检查，来去做治疗。下一张。那再过来就是说，这样一个病变大肠有问题的，咱要安怎知影？你若讲腹肚已经足痛，腹肚足胀，肠仔塌掉的，还是讲放屎直直变血，大概大家都知道说这是有问题的。有问题你一定会知道，可是咱希望讲不要那么严重才知道。那希望讲，开始怪怪的，还是说没有怪怪的时候让人发现？没有怪怪的时候就可以发现，一般就是他无见头，他早发现了以后很好去治疗，一般人的正常，不会有什么后遗症或需要说去做化疗什么东西。下一张，再点一下，下一张，慢点开来。所以讲咱癌症死因其实在国内大概肺癌、肝癌、大肠癌那这里面的话，大肠癌是这个趋势你前面有讲到，就是越来越多。那越来越多是还好，它筛检是还蛮方便的。你去验一个大便，基本的检查，你就会知道说你有没有可能有这个风险。有这风险，你也能够进一步去检查。下一张，再点。那这样子的病人的话，一般我们会说比较高风险，它不一样的我们大部分大肠癌都是在50岁以上的，所以说，假如说年纪很年轻的10几20岁的放射癌会，我们大概要跟他讲，你可能是痔疮还是说肛裂，大部分是没什么问题。可是你若讲40、50岁以后的人，你无代无志放射癌会，一般你就要足细，爱想讲是肠仔有问题，因为大部分肠仔有问题拢是到50岁以后。当然讲较少年的还是会有，你还是会听到10几20岁的有大肠病变。那一部分可能就是因为跟那个基因的关系，有的人是体质的问题，再讲很年轻就得到大肠的一个问题。另外一个就是讲，有的跟你食是有关系。下一张。那这个发生率的话，其实我们看咱若讲10年前10万个，然后全国才8000个，逐年拢直越来越增加，发生的比例大家就知道说越来越高。那越来越高的话，健保这几年就是讲知道这是很严重的疾病。那这样一个很严重的疾病，还好是一个方法去检查。你也知影讲一个大肠癌，你也讲发现是第3期、第4期，你今日开刀了，要去做化学治疗、做标靶治疗，你一个人开了。政府爱开超拢爱800万以上，那个化学治疗、标靶治疗都很高的费用，而且病人存活率不一定很好。可是咱即摆知影讲这样的一个疾病，咱是会使讲提早去预防、去检查出来。安尼，你若讲发现是第1期、第2期，大部分的情况可能是开完刀就解决，你后续也能够做化疗，或者是做其他放射线治疗是蛮多的。那医疗费用本身是很节省。那下一张，再按一下。那哪一些人你来就是讲有一个人我们较注意的。那前面有讲到，就年纪就是一个危险因素。就是讲年岁愈大的人，愈有可能得到这个肿瘤。为什么？就是说，你这肠仔，你用10年、20年、30年、40年、50年，到100年，你这肠仔逐天会使物件一个毒素咧刺激，所以永久以后，伊就较刺激，开始会生物件。所以一般外国因就讲50岁以上，比如讲咱台湾50岁以上开始会有病变，即使你食甲足注意的，你食甲拢食菜拢足注意的，其实年岁就是一个因素啦。就是讲，但你100岁嘛可能无代志，可是一般你若讲70、80岁，其实你也去做大肠检查，像1半以上拢可能淡薄仔问题，还是讲
较少有较严重问题。啊，另外咱即马愈来愈发现愈侪，就是讲，一个是甲咱食物件有关系。咱食物件，逐工咧介绍美食，咱食啥食较好食，还是食烤肉、火锅啥，其实这些东西肉类比较多的，对，本身会刺激肠仔去生迄息肉，长息肉以后变大肠癌，所以一部分咱即马发生率会愈来愈悬，大概认为讲可能甲咱食食有关系。但咱年岁愈大，本身风险会愈悬。但较少的人，有的人是体质啊，有的是肠仔病是发炎，还是讲有的是遗传。你会听讲厝里人一堆人拢有大肠癌，迄可能你看到遗传，迄人较无办法。现在伊这就讲啊，就是讲为什么咱今仔讲这就讲大肠癌哦，你若讲要靠镜头去检查去发现，其实是较困难。就是讲你今日都来检查，你若人拢无镜头，无若检查有问题。一般迄拢足早期的，但是你今日讲，已经放屎放血，内边有血啊，骨头拢沉起来，开始骨架疼，你可能一般去检查、去处理拢是已经较严重。所以说，这个报道甲咱讲，大肠癌要去靠症状去发现，靠你的镜头去发现，一般发现到的时阵拢是较严重。有当时有人拢会讲到，你怎么拢家己讲会到？下一张。那这个也是哦，但假设年轻人有时候我们也是要注意一下，因为年轻人现在吃的东西都不正常，打电动，那上网不是熬夜不睡觉，整天吃烤肉，有时候我们也是会遇到。所以说，假如自己家里面有小朋友吃东西的话，就要讲吧，一方面就要跟他讲一下，一定蔬菜水果要多吃，不能说只有一吃烤肉啊，吃到饱那一些，因为那个吃久了，可能本来是70岁的大肠癌变成30岁，那就会划不来。下一个，那大肠癌我们来讲，你去检查吼是很有意思的，因为伊袂讲今日好好明仔载变有肿瘤的，一般还袂安尼，因为伊迄有一个时间，就是讲伊一般就是胃正常的，咱肠仔比如讲今日行正常，大部分差不多过3个月再讲生一粒蓝山肉，伊这豆豆会生啦，因为讲你今日拢是食肉食啥吼，吃的很刺激、很有问题的东西，再讲气这个东西长很快。不然一般来说，大部分就是讲胃正常的，甲生一粒蓝山肉可能需要3、5年的时间。可是你若讲生一粒细粒蓝山肉，甲变到第1期的原位癌，可能迄时间就较短啊，可能2、3年以来。你若变做原位癌，变做足严重的末期的，可能搁2、3年。所以实际上，咱若胃上严重，甲开始可能有需要5年至3年的时间，所以咱就一个充分的时间，互人去检查。希望讲别人伊较无较严重以前，咱就会使甲伊化验一下。当然，这嘛是有可能有一寡例外啦。有的人的肿瘤是可能生足紧的，讲迄款的迄是体质的问题，那就比较没有办法。可是咱90%的人应该90%的人一般拢是豆豆生，所以豆豆生咱就有足侪时间会去甲伊好好检查，化验出来去甲伊处理掉。较袂讲像这来的时阵就是变血，咱做检查就看变血，就第3年那边就歹处理的。下一张。所以咱来讲大肠的问题，一般就是讲伊会分足早期的，第1期、第2期、第3期、第4期，就甲肿瘤共款。你若讲足早期的，实际上伊就正常，还是讲淡薄蓝山肉安尼。迄你若去做，理论上袂不会有什么症状，因为迄肠仔淡薄泡泡，一点息肉，一般迄无正头。这有正头来讲，等这物件愈生愈大。可能在第2期、第3期，伊才有可能这种肿瘤再开始会明显的出现，明显出现你目睭才看会到。讲到第4期，迄就已经可能传出去，还是讲就肠仔规个拢塌掉了，你开始才会放屎放袂出，才有开始有肿瘤。所以大肠的大肠的这个病变一般伊就是足轻的，中期到尾期安尼。那下一张。所以阮来讲，大肠癌症状。前面讲的，大概知影就是讲，早期不会有症状，早期细粒蓝山肉，到中期可能就放屎放有血，还是欠血，你较严重，可能放屎放袂出来，欠血欠到最厉害，再放点下，再把它点开。咱早期的一般就没有症状，那上好咱会没有症状的时候人发现，咱莫讲，甲这款较严重的时候再来发现。落算这款较严重，咱嘛希望讲较早期的时候发现，有种检查员去做，莫讲真个来先就无办法处理，就足麻烦。
再点一下，再点，再点，再点。就是讲，一般就是讲大肠这个病变，伊这一期一日变，一般就需要一个时间，可能爱3个月的时间。比如讲，较少的人是变得足快，大部分人是讲烦恼变来。再点一下。所以咱来讲大肠的症状，再复习一下。初期拢无镜头，讲开始怪怪的是讲，咱会注意讲大便。平常，比如讲你平常放屎一天放1摆，用火甲放2、3摆才放会清气，还是讲本来好放，结果歹放，愈来愈严重，迄款的你就要开始注意讲是不是有问题。那当然，另外一款有的人是，阮来讲大肠急躁症，有当时伊去上课上班，伊就等下滚甲叫筋，也会有这种症状。可是像迄款的患者，一般是好坏，拢差不多，甚至讲可能以早读册时阵，高中、大学就已经安尼，那种阮就较袂烦恼。你若讲是最近才开始安尼怪怪，你人也无安怎，所以你大便就开始怪，已经甲以早可能3个月前无啥共款，半年前无啥共款。尤其年岁愈大的人，你若讲有这个现象，你就爱注意。另外就是讲爱看大便，大部分人可能大便放了就冲了，你嘛无注意看。有的人会建议讲，你要上以前，就讲你看一下，看有啥无共款，有无共款就爱较注意。另外你会看讲本来足大条的，到变足细条，迄无啥共，你就爱注意。你若讲自本就足细条，从年前足细条，迄可能你本来体质就安尼，迄款就较袂要紧。你若感觉定定骨肚胀啊疼啊，骨肚袂好，尤其是才这半年才安尼，就是讲豆芽愈来愈严重，在2、3个月、半年，你就爱怀疑讲是肠仔有问题。当然就讲，愈较严重，可能你有遮艰苦，人就食袂落，体内愈来愈瘦，愈来愈忝，迄款你嘛爱较注意。尤其有当时老岁仔，可能70、80岁老岁仔年较大的人，因为当时感觉较无明显，还是讲目睭嘛较无好，伊大便变化，所以说这变化伊嘛看无。咱家属的人，看着讲，怎么这阿公阿嬷愈来愈怪，体内愈来愈差。有当时一部分就是肠仔胃肠，可能是胃肠有问题，一般就可能就爱考虑讲，是时要来做检查。谢谢。